这个冰箱怎么是糊的啊？也不太好喂，哎呦，感觉还可以啊。我们可以不错，会好喂。我感觉那里没有鱼了，因为这2天明显一天比一天少。今天也是起了点风，我们现在就出发了，看一下今天能不能多搞一点啊，多重点。我们海上还有个冰箱啊，过去看一下。这个冰箱怎么是糊的啊？也不太好喂，哎呦，感觉还可以啊。哎呦，是这样的。你们说还好不好呢？那么新。我看那个压缩机还在里面喽。不要了，太大了，拉不了。今天我老爸换地方了，你找着换地方了吗？我也感觉要换，因为2天了，明显鱼量减少了，所以我们换了这个地方，还是放的网跟昨天一样。我在海上碰到过大冰箱，还有个压缩机在里面，但是应该是坏掉的，人家那种大船扔下来的，现在已经往岸边浮过去了。我们等3个小时再起网了，开始赚钱。我们先收的是这个3重啊，老爸先来，第1条8皮鱼啊，这种带波纹的好吃，就这种。石头边上的就是8皮鱼了。也是个柠檬鱼，这种都是石头边上的鱼啊。这种未成年的就放了，好漂亮哦！我觉得这个鱼好漂亮哦。哦，这个大，好大的吧？老爸提了个墨鱼啊，今天晚饭就它了。墨鱼，哎，开始喷墨了。这个3重啊收完了，我们去收3重的，我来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搞到多点沙丁鱼。来货，好烦啊！这种也就长这么大了，长不了了，已经上了好多货了。这种口斑在我们这边海钓都是钓这种鱼多，石头边上的鱼。可唔可以攞bằng我哟？啊！来了，这种都是好货哦。靓货来了，沙丁哦，也是靓货，对，2条。来了！哎呀，这个网给力！每天都有一条牛尾压箱底啊！啊，老爸，来你们，可以。来了！给力，老爸，又来个牛尾，小心点扎到你啊！慢点，赶紧的哈！2条牛尾，完事了，回家，可以，老爸，打赢你。这2天的货基本上是差不多，都是沙丁鱼跟这种，主要是捉这种鱼啊，没有这种就回本了。现在捡鱼上去，其实问这个地方还是蛮多杂鱼的。杂鱼一大锅，像这种沙丁鱼，你们那边卖价多少？我们这边都是捉这种鱼多，海钓人家就钓这种狗吧。这就是纯好货在这里了。
现在我们就回去搞点鱼吃。哎，你还要吃鱼不？慢慢煨咁樣。哎，慢慢放去。我就觉得这个墨鱼不好吃，老爸说拿来煮，所以说不喜欢吃墨鱼，鱿鱼还行。我留了一些鱼是一会要吃的，这个是那些杂鱼，什么都有了，各种了。这边是我们养活的，你看到那柳尾鱼都在这里面，好几条。mạng ơi thì cái rồi chủ của nó hay là ôi này cảm ơn giá này đây sẽ xây tôi gì tôi đi chỉ nào đây回来就是想吃点鱼，每次回来都是这样。今天做法是用冬菜来焖，这个冬菜太咸了，还好没有放盐。我们出眼接后佢會抹我用凍咧，我眼接後搞我，哎呦，我抹呢個我佢都抹唔知。